将军，将军，将军，将军！方才交代的，不好，你们现下就去做吧。是，陈公令。哎，仔细点。来，啊，那边。灯笼摆得正些。啊，是。如今又是正旦了，你还不想回家？皇后是不知道，如今我府上是热闹得很。齐家阿紫、青姨、堂子都生了娃，我若是回去，怕是没有我的位置可以坐。我就留在长秋宫陪着皇后，不好吗？皇后，今日是正旦，跟往年一样。还是得许愿。那我便许愿，你能得遇良人。在我有生之年，能瞧见你嫁人生子。我一辈子不嫁人不行吗？我自请幽居长秋宫，一晃就是5年了。你也陪了我5年，还未想通吗？想通了，只是不能原谅。我与他有缘无分，已经别过了，便再无可能了。可惜啊，可惜！我本想求圣上将子圣召回，毕竟5年过去了，他在西北实在太苦，该回来了。
不过就是家人生死罢了，与谁不能？为何偏要是他？但我想你嫁心爱之人，而非随便他人。对于心死之人来说，倒也毫无区别。那我就愿我死后，你的余生能够长长久久，有人陪伴。皇后莫要说不吉利的话，就挂起来吧。是。皇后，少商就陪在你身边，一辈子的照顾你，不好吗？傻孩子，不管你如何想过你的余生，我都支持你。你想走的路都是顶好的，只是或许是我贪心，总盼着你能圆满些，再圆满些，我也能够更加安心。如今连小五都嫁了，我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你了。你看，这雪下得多大呀！免礼吧。宣皇后今日身体如何呀？听说不太好。孙医官说，快则月余，幸而能挨到春日。人啊，一生不容易啊。原本朕与阿恒想去探望，可是他不愿意见我们。少商啊，那你就带朕多陪陪他。啊，岳皇后每月都送来吃食，还派医官为皇后诊治，皇后都领情。皇后还请求圣上为她移宫，将长秋宫还给岳皇后。皇后还说，按道理她应该随东海王属地，子承东海太后。都5年了，阿紫怎么还未忘却此事？你回去与他回禀，就说是我说的，移来移去，麻烦得很。
我这人认准了一个地方，就不爱挪窝。永乐宫住习惯了，懒得动。还有，称呼也不必改了，她永远都是宣皇后。我这人也向来不爱那些虚名。若是再提及此事，便是存心令我不痛快，懂吗？臣女代宣皇后，谢月皇后。5年了，你足不出宫门，咱们也就能在此处相遇说话。单监以为少商君要在长秋宫养老呢。分明是你，总等在此处。我是看不过去，才来与你说说话的。有何不同？红尘男女，无非你等我，我等你。总有等不到的，也有等得来的。就是不知少商君，是我等得到的，还是等不到的？知你心意，可我给不了你想要的。少商，你可知为何这些年来，你锁定亲事都不成？因为你目光短视。你看，单监的双亲任我生长，你想要自由，这都城中，谁能自由过我？你我分明最合适，你怎知，你给不了我想要的？那你想要什么？你我天生娘胎里，就自带3分凉薄，可成为病友，亦可成为盟友。且因利益一致，彼此信任，也绝不会互相拆台。我会比某些人更珍重自己，不会将自己置于险地。所以，我比他更适合你。
朕与赵子胜回都城，不日即将到达。世人始终放不下自己的心结，只因心结困住，最终陷入令自己更痛苦的困境中。过去的始终会过去，人要珍惜眼前和将来。若想余生过得平顺，就必须突破困住自己的心结。若此时此刻，我心里还有他，你也愿意娶我吗？我愿意。我愿意等你，慢慢忘掉他，一直等下去，直到你回头看见是我那天。皇后，臣女恳请出宫一趟，去做什么？与袁善见定亲。陛下先坐会儿，您就是脖子伸得再长，子胜也不能长着翅膀飞回来呀。该不会是在路上出了什么意外吧？就不该让老三去接。一刻钟前不是才差人回禀刚进了都城吗？从城门骑马进皇宫也得好一会儿。你当子胜真长翅膀了，还能飞回来？陛下，陛下，陛下来了来了，我将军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快呀，快去呀！回来了，回来了。子胜，像，真的像。子胜如今长得是越来越像义兄当年了。罪臣祸不移，参见陛下。子胜，快起来，让朕好好看看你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啊！5年了。你倒是挺大方啊。最得力的都留在都城，少商5年都没出过宫，要你护着。倒是你自己，在身边，留个没用的。旧伤未愈，又添新伤，不要命了。你
你说，你家少主公是怎么受伤的？5年前那次，是万将军遭立地余孽刺杀，少主公轻骑叙救，不料那些人都是死士，手法诡异，咱们人少势弱，少主公才受了伤。怎么是你去救啊？这不是让袁善见的父亲领兵去的吗？我也不清楚，少主公也不说。没隔2年，少主公又再次犯险，这一次是去蜀中剿匪，程宋程将军中埋伏，是少主公暗中截杀贼。够了。难怪了，朕就说，怎么上一次程宋凯旋一直不见他来领功？哦，原来啊，是有人在暗中做了英雄哦。臣只是不想看到同袍受困。石原本就是臣的分内之事。哎，你做这些，少商可知道啊？哎，你不会还指望着少商因为此事就宽宥你，与你复合不成？臣做错了事，不敢指望少商原谅。他本就不喜欢我操控他的人生。若他知晓我做了这些，他只会更生厌。此事确实是臣私心，但也仅此而已了。你真的无旁的心思？没有。便好。如今啊，朕让老三去督办渡田令一事。你回来了，那就辅佐他一起推行此令吧。此事关系国本，功在千秋，切不可轻忽啊！臣遵旨。今日呢，是少商5年以来头一次出宫，与袁善见一起去拜见父母。重修完霍氏坟茔与祠堂，我会祭告祖先，不再娶妻生子。我此生别无他求。少主公，你这分明是没想通啊！
多谢霍将军关照无父。不过，到此为止吧。霍不疑，你不说话，我也知你心中所想。从得知你归来那日起，我便知你不会放手。我知在他心中，我比不上你。但少商脾性我了解，便是他还念着你，也未必会选你。自打小武远嫁，东海王就藩，长秋宫很久没有这般热闹过了。是啊，鸡头阿紫，既然回了都城，那便就多待几日，也好陪皇后说说话。阿紫可以尝尝我酿的米酒，还有桌上这些盘菜都是用来佐酒的，皇后最喜欢了。乔江程娘子忙的，不必这般招呼我。我也是长秋宫自己人。程娘子这几年可是将长秋宫打理得井井有条，这菜色好，果酒美，可见我走这5年，你在长秋宫学到不少。鸡头阿紫走了太久，怕是有些忘记了。5年前，阿紫未嫁西北之时，皇后的寿宴也是我来操持的，并非是阿紫走了之后我才开始学的。是啊，还是妹妹命好，不似我，苦命人。先夫病重那阵，我没日没夜伺候，免不了闲言闲语，说我等着改嫁。为着这句话，我硬是在先夫亡故后，又服侍贾家君舅君姑数年，支撑得很是艰难。贾家儿郎早亡，你落家得贾家庇佑多年，侍奉舅姑也是本分，谈何辛苦一说？鸡头阿紫，人总要向前看的。阿紫往后的日子里，定是会好事连连。你说的对，人总是要向前看的。这句话，子胜也同我说过。你并非是这个意思。皇后当年还在后位之时，不止庇佑过你们骆家1次，大恩在前，你又怎会埋怨皇后耽误了你的好事呢？若真是如此的话，又岂非禽兽之行？我知晓程娘子不喜欢我与子胜在一起，只是我们情投意合，情难自已。
再说，你们已经退婚。如今他就算娶我，也算正当。毕竟儿郎在外征战，身边没有夫人帮忙照料，如何顾全自己？你也不希望他此生不能安好，对吧？我呀，也是为难，一边是你，一边是他。洛娘子，宫门锁了，便不好出了。你刚回都城，应当先归家看看，莫要在长秋宫耽搁时间了。皇后，从前我也是住在长秋宫服侍的，如今多年未回了，竟然一刻也不让多待吗？洛娘子，赶紧回去看看吧。方才洛娘子家中差人来送信，说是霍将军送了2车嫁妆到洛家，还有一面巨大铜镜，又特意嘱咐洛家长辈为洛娘子物色一个好婆家。此等大事，洛娘子怎能不在呢？铜镜，一面镜子。看来霍将军与姬童阿紫果真还是情投意合，又是送嫁妆，又是送铜镜。这城中之人，还有谁敢说你们情不投，意不合？少主公，听闻昨夜洛娘子被她的父母兄弟从家中赶了出来。他们洛氏在宣氏麾下当差多年，本想借着东宫储军发达，谁知前太子被废，宣皇后自请废囚。他们就想着借女儿再攀上少主公这根高枝。这次少主公送她嫁妆，责令她招婿，恐怕洛娘子这次真的是走投无路了。哎，少主公，这……霍将军，家父对妾说，将军送了面铜镜和几箱嫁妆给妾，说会帮妾在西北招郎婿上门。妾惶恐，不知自身犯下何错，还请将军收回成命。我以为你是聪明人，而聪明人要懂得适可而止。在西北，我曾与将军相伴。将军，难道都忘了？相伴？我曾与另一女子相伴过，一道用饭，一道说笑吵闹，耳鬓厮磨，那才叫相伴。在西北之时，我把你撵出军营，你住在军营之外，伺机溜进军营为我浆洗衣物。你我连面都不曾见过。我返回都城之时，你尾随大军兼程赶回，我连话都未曾与你说过。我问你，何来相伴？是，霍将军对妾无意，但妾认为水滴石穿，你总会改变的。你看，3年前你连营帐都不让我进，如今，你看我的脸色都好些了。为何你就是不承认呢？够了，别再自欺欺人了。如今都城中，人人皆知我即将嫁与霍将军。若是被他们知晓你不肯娶我，我还怎么做人呢？看在我自幼仰慕你的份上，还请纳了我吧。做妾也行。
我劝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你若现在回去，我可再加2车嫁妆。你若再纠缠不休，我便命人即刻送你回西北。霍将军，将军何必逼人太甚？我只是喜欢你，难道我也有错吗？那贾七郎又有何错？是你杀了他吧？我什么都没做，你不能血口喷人。西北人人都说，贾七郎娶了天底下最贤惠的女娘，可我却知道真相。贾七郎的弱症，虽是娘胎里带来的，但还不至于在20岁就要了他的命。是你谋害了他。至于是用什么方法，还用我再说吗？是不是因为程少生？你是不是还忘不了他，所以才拒绝我？与你何干？你怎能这样待我？这么多年，难道你对我没有半分情谊？对，即便没有陈少商。可惜他不是这么想的。我所做最错的事，便是高估了自身，低估了霍将军对你的情谊。这次被当众羞辱，也是活该。霍将军当着许多人的面送嫁竞品给家父，指明是给我做嫁妆，我都不敢想，家父当时是何等羞辱。你别看着我，我不愿和他打交道，更不会去替你向他求情，也不会去说服他让他娶你，这是你自己的事情。不了，一腔痴情，错付5年，已经够了。女娘一生能有几个5年？
今日我来，是想对少商妹妹说，我已决意回西北度过残生，此生与我永别了。车驾我已找好，今晚启程。妹妹与霍将军一定要白头到老，否则我在西北也会不甘的。对霍不疑的执念，如今我已经放下了，只是为宣皇后，我还有件事要做。宣皇后病重后，心中始终惦念着霍将军。如今，将军可算回来了。皇后现在病情如何了？孙医官说，抑郁太重，心悸难返，见臣病又加重了，都不能起身了。我明白了。皇后，是子胜吗？是我。瘦了，心中挂念都城，不敢懈怠。是挂念都城，还是挂念少商？有件事，我想和你说。袁善坚和少商并未定亲。我知道。少商心中依然有你。我也知道，是臣错了。臣已决定用这一生来赎罪。他在年少最需被人疼爱时，未被亲人关爱。你想爱他，就要弥补他内心的缺憾，不要总让他去理解你的抉择，有商有量，才能并肩同行。是。臣以后与少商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，绝无半点隐瞒。只可惜时间太短，
我怕是看不到你们的诚心。是孩儿无能，让你飞行了。我只盼着来世你们能做我的一双亲儿女，我也多活几年，为你们所养，含笑中年，那样的一生才算圆满。驾！洛娘子，你所说的神医住处，为何还没有到？之前我为七郎寻药，便托亲朋在都城中打听许多杏林妙手的住处，最终选中此人。这位医师的确最善治郁结之症。程娘子若是不信，就回长秋宫吧。只怕宣皇后挨不了太久。那就先停车吧，还劳烦洛娘子将具体位置告知于我，待我回去禀明圣上之后，带众礼来拜访。少商妹妹是不放心我吗？你看，这车上是我全部家当，来都城是这些，离开都城也是这些。我已决心回西北，临行前还能害你不成？梁秋飞小将军传来信，说请霍将军出宫，有要事。去吧，见到少商，好好与他说，他会谅解你的。好。霍将军，梁秋飞小将军说，程娘子被请上洛娘子的马车，两人出城去往城郊了。何时的事？半个时辰前。洛娘子回西北之后，大可慢慢挑选郎婿。如无匹配之人，也不必将就一生。谁说女娘没有郎婿就无法过活了？妹妹根本不懂，除了霍将军，我不会再嫁任何人。天底下的儿郎，又不是只有他一个，何必在一棵树上吊死？你不懂，我自幼亲慕霍将军，但我身份卑微，自然不敢表露。后来我与他又各自有婚约，以为此生无望。谁知天可怜见，叫我与霍将军在西北重逢。少商妹妹定不能想象，当时我有多么欣喜，如同即将溺水之人被送来一块浮木。所以，你在与你亡夫还是夫妻之时，就惦记上霍将军了。你可知，深爱一人
身心却要服侍他人的滋味吗？我在床上，每一刻无不想的，甚至要将假七郎当做子胜的替身才能忍下去。我不知，这般傻话也不必与我讲。那是因为你根本就没有心。你可知他在西北时过得怎样的日子？他冲锋陷阵，以性命搏杀，每次打仗人家求生，他求死。你好狠的心呐！你为何对他这么残忍？幸好子胜有我，我爱他，敬他，无论他对我做任何事，我都不怪他。我能接受他的好，也能接受他的坏。我与你这种随意订婚退婚的女娘不同，我贞洁一生，钟情一人。洛娘子，若非为了宣皇后，我根本不会跟你到此。停车！程少商，祸不宜为了你与我撇清干系。如今我已无家可归，全都城女娘都要看我笑话，我还怎么放你下车呀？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知道吗？据中医师说，子胜一直不肯医治手臂上的齿痕，甚至用药让齿痕伤得更深些，那都是为了你。我被你们二人骗得好苦。那是你自己在骗自己。你给我放开！他对所有女娘都视而不见，为何你是特别的？我比你进宫更早，比你聪慧娴熟，凭什么？祸不宜心中眼里全是你，你真是该死！洛剧头，你就算杀了我，也得不到的。那又如何？为了他，我什么都敢做。我甚至不惜杀了我的夫君，可他却还是不爱我。只要我杀了你，他就会永远记着我，哪怕是恨我入骨。
无碍，让仪式包扎一下便可。程娘子，让在下送你回宫吧。不必了，我自己回去便好。那让阿七送你吧，坐我的马车。在下先行离开。霍将军，程娘子，圣上召你们即刻归宫。宣皇后她不行了。沈安，你心里还有什么事放不下的？告诉朕，朕一定替你给办了。妾此生都替旁人活了，若此时还替旁人说话，也太没意思了。妾在陛下身边待了几十年，这陛下心中依然是那个喜欢耕读的磊落少年郎。若非天下大乱，若非立地残暴，陛下是愿一生闲居乡野，然后迎娶月衡妹妹，生几个孩儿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就此平淡一生。沈安，你这一生啊，是朕给耽搁了。陛下不曾亏欠妾，妾不敢反抗舅父联姻，遇到你，是宣神安，此生有幸。陛下为天下安宁，舍弃许多。阿衡妹妹何尝不是？不能因她泼辣直爽、大大咧咧，
陛下就认定他不会往心里去，不曾痛彻心扉。且知他背后流的泪，只有比妾更深。往后的日子，陛下要与阿恒妹妹好好的，就如同你们在山野时那般亲密，就像妾从不曾来过。陛下，让我与阿和妹妹说说话吧。好。阿紫，只要有我月恒在的一日，保管宣誓一门无药。谁指望你了？有太子在，他稳重能干，我放心的很。我现在想说说我们。我儿19岁遇刺那年，我从未疑心过你。我知道，那年我儿4月领养者，我也从未怀疑过你。我知你从未怀疑过我，才不怕外面的风言风语，敢于接收这些孩儿们。儿子，在我心中，我们就如亲姊妹一般。如果我们是寻常人家的小姊妹，该多好！让孩子们进来吧，都进来吧。慢一点，慢一点。
少。
究竟发生了何事？宣皇后薨了。二位放心，我只是来送少商回家，即刻就走，绝不打扰。霍不英，你站住！霍将军，你当我曲令侯府是何等之地啊？又当我家袅袅是何人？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！如同当年，你即将要娶她，又弃她于不顾。5年前，你抛弃了袅袅，她病得都快要死了。你到后院的牌坊去看一看，那里还有为她打造的一半的棺椁。不宜深知对不起少商，也知二位对少商的爱护之心，是以决定再不打扰。你可知这5年，袅袅她是如何过来的？她曾是一个喜欢热闹的人，却把自己关在长秋宫整整。可他却一步都未曾离开过长秋宫。你失去他了，我们程家也失去女儿整整5年。你知道他这样做是为了谁？沙场